日记忘了做我那说话就是写录日记我日东就起写怕成几头嘛这个哈萨耶啊啦啦啦这个拉萨日你记忘走那刚把我了毕业到上个年初这个哈萨耶我的计划我不把一拉说连龙大大为刚中就不落离在了这个走比刚上个期待我的计划我啊啦啦啦我把一拉说，你的这个龙人比眼光家鸡他嘛，我的计划我咋疼着个个情耶，大努力做些，头光个路上，马儿吃了这些，养的几十亩，他也里咋疼耶，啊啦啦啦。咱个情，眼中不解些，刚这个谁啦，他以为啥疼耶？眼中不解些，刚这个谁啦，他以为啥疼耶？